大家要注意的，我要跟大家讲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，是什么呢？就是我们千万不要在这个玩手机的时候，它提示我们没电了，让我们的手机什么自动关机，它太危险了。刚刚我在看电影啊，手机就提示我没电了，我一点都不在意，结果呢，它就突然间关机了，屏幕变黑了，这一看，对吧，把我吓坏了，妈的，我从来没发现世间竟然有如此帅气的人。也有不少人问我，哎，龙哥，像这样的文字的效果是怎么做出来的？我觉得说好像比较有特色，其实呢一点都不难，我来教大家做出来。我在线下培训的时候，通常有人问我，哎，比如说方老师这样的字，它的字背后有这样的一个背景是怎么做的呢？我先给大家推荐两种方法，我们来看。首先，我们需要找到一张这样的图片，对吧？百度上找一个火焰的图片就很好了，很简单的。或者说我们在上面打字，用一个特殊字体叫什么鱼味书法行书简体啊，把字和图呢放在一起，然后呢我们右键剪切这个图片，把这个文字选中啊，然后呢我们选择什么设置文字效果格式，把它改为填充啊，文本填充改为图片或纹理填充。填充在哪里呢？填充剪切板，因为刚才那个图片被我们剪切了嘛，在剪切板当中我们一选择剪切，这个字呢它就形成了，我们看到了吧，啊，这是一种背景填充法。再跟大家讲第二种方法，叫布尔运算法。这个方法呢有那么一滴滴的难度啊。之前如果看我们视频的伙伴就会知道有个东西叫布尔运算，怎么做呢？这个是一个文字，所以我们可以进行任意的文字改色，对吗？啊，比如说给它改色颜色。但是呢，我们现在首先需要把这个文字啊，把它变成形状，所以我们可以在这边呢插入一个形状。选择这个文字，按住 Ctrl 键选择这个形状，在合并形状当中呢，我们选择一个剪除，这样呢这个东西呢就变成一个形状了啊，这个文字就变成一个形状了。我们可以看到，你看这个，我们可以改它的颜色，对吧？可以改成黑色，它变成一个形状了。好的，然后呢我们选择中 Ctrl 键啊，不选择中图片，按住 Ctrl 键，然后呢在格式当中选一个什么，选一个香蕉，哎，这样这个东西呢它也形成了。如果不明白的伙伴呢，回到我们之前的一些课程，可能应该是前一二十集的时候，叫做布尔运算是什么，你们回去重温一下。当然了，布尔运算呢一般在2013 2016或者是365当中呢已经默认出现了，如果你用的是2007是没有这个功能的，如果你用的是 PPT 的2010的话，需要你单独把它调出来使用，如果你用的是 WPS 的话是没有这个功能的，所以这就是微软和 PPT 2013 2016强大的地方啊！如果你还有更多疑惑的话，欢迎来我的微博跟我做互动，谢谢。这里是无法啦，再开继续整理，关注微信放空歌，回复你的答案。